江小良终于又回来了，站在马路上发疯，你找死啊！抱歉。在动，二小姐，朱雀灵剑在动。朱雀灵剑和柳家辉约百年绑定，这百年来如同死物，怎么会在此异动？难道是因为他？百年前，前任执榜人救我燕家于危难，并赐下白虹剑，许诺我燕家名登天榜。只等本届执榜人前来迎亲，便可让我燕家再续百年富贵。如今白虎灵剑显灵，那岂不是我们燕家？百年之期已到，执榜人江向流。迎娶燕家之女江向流，见过燕将军、燕夫人。你真的是执榜人？正是在下，有婚书为证。这怎么回事？又是一个冒充执榜人的江湖骗子。燕家主，此婚书乃天道所赐，唯有真龙除凤才能得到天道认可。而此刻除凤消散，那就只有一个原因了。你燕家女已非完璧之身。什么？家师于百年之前，救燕家于危难之际，留下灵剑，定下婚约，以名登天榜为聘，对燕家乃有重任。你燕家却不惭愧的，装神弄鬼。装神弄鬼，一派胡言。你什么意思？这婚约我燕思思拒了。你是燕思思？拒绝婚约，你知道燕家会承受多大的损失吗？哈哈哈。损失什么？是登榜之路，还是举足荣耀啊？别再装模作样了，你根本就不是执榜人。这婚书是死的，可以用来偷窃；灵剑显灵，也可以用现代技术来伪装。但唯独装不了的，就是你身上这点穷酸味。哼，思思说的对。一个摇尾乞怜的野狗也敢冒充执榜人？你说够了？你装够了？一个蝼蚁臭臭也敢偷窃婚书来向我燕家提亲？哼！若不是我不愿意在天榜将开时节外生枝，现在的你已经挫骨扬灰了。这是什么？你不就为了钱吗？这卡里有十万块钱，就当是我赏赐给你的狗粮，咬上它。混蛋！赏赐我师父百年之前下山救下四家，留下灵剑，定下婚约，助你燕家名登天榜，这才是赏赐。而你如今拒绝我的恩赐，那就等于自断燕家登榜之路。哦，小子，你知道天榜代表的是什么吗？一人登榜，举足飞升。武者登榜，力能通天；商人登榜，万事昌。想登榜，靠是实力，靠是根基。别说你这冒牌货，就算你真的是执榜人，我燕家的登榜之路，你断得了吗？你这冒牌货，少在这装模作样。实话告诉你吧。百年前的债务与我无关，百年婚约更是虚无缥缈。我要的
是触手可及的利益，我要的是此刻的荣耀，我想要的是庄少。诸位亲朋，我庄定海在这里代表京城庄家向燕家求取思思。我燕家横卧江海，名列南省，而庄家则是京城的名门望族，势力遍布全球。我们两家联姻，何须他人恩赐，更不屑这虚无缥缈的大饼。曾广风神近在咫尺，巨族荣耀就在手中，而现在你拿着这什么狗屁婚约，还有我赏你的骨头，滚滚！好，很好，与燕家女枉不恩情，私定终身，还视我如草芥，百般凌辱，真是好样的！老东西，干了什么？干什么？宝剑有灵，自然有怒。他怒你燕家忘恩负义，自私自利；他怒你燕家女枉顾恩情，却急不可耐，私定终身。江湖戏法，也敢在这儿装神弄鬼？我本来想饶你一命，可是你却把我的宽容当成软弱。好，来人，把这个骗子给我赶出去！给我把这个骗子给我赶出去！不必，燕家的大礼受不起。今日你们燕家种下的恶因，明日你必将自食恶果。思思啊，今天虽然赶走了这个冒牌货，但是万一真的执榜人上门，那只要他能登我的云登天榜，我燕思思不再有和谁结婚。思思，如果到时候那执榜人真的上门提亲，你能够助我完成登榜，那你庄家定会在我的庇护之下得道升天。我庄家必全力助你完成与执榜人的婚约。师父，你命徒儿下山解亲，本想助我斩出心魔，可你没有算到，这世间若是人心险恶，狼心狗肺之辈，即如此。执榜人已亲临江海，传令江海门众筹备封神盛宴，宴请江海权贵以及我那四位未婚妻。从今天开始，我要将心中的怨恨仇全部了结，斩除心魔，开榜封神。百年期满，重开天榜，又是一人势力大洗牌。只是不知这天榜封神，今年又有几家能名登天榜啊？无论哪位家主登上天榜，我燕家必有一席之地。燕小姐这么说，倒也是不无可能。依照往昔惯例，这历任执榜人啊，必须在各大家族中选一人为妻。燕小姐我所千香，蕙质暖心，看来今年的执榜人夫人可能落燕家了。不是可能，是一定。那时尚差的灵剑名叫白虎，百年前前任执榜人以这灵剑定下婚约，许下百年之后现任执榜人以登上天榜为礼娶我燕家之女，而今日我将这灵剑插在这里，就是为了告诉现任执榜人，我燕家并没有忘记当年的恩情，也是为了宣告天下，我燕思思即将嫁给执榜人。若真如此，那我南省四大家主从今往后当以燕大小姐为尊呀。只要诸位跟所有燕家定能共享天道荣光，一步登天，我看这天你们是登不了的。又是你，你来干什么？开榜
封神。一个骗子也敢说开榜，哼，简直可笑。你燕家嘴上说着不忘恩情，可却一肚子难道武昌，岂不是更加可笑？放肆！一个骗子也敢侮辱我燕家，早上我就应该让你死在燕家。可是现在他想走也走不了了。封神盛典乃是天门所举办，此处群英荟萃，名流云集。对于我们而言，这个地方乃是我们亲眼见证封神天榜开榜之圣地，但对于你而言，此处无异于是龙潭虎穴，刀山火海。我让你滚乃是在救你性命，还不快跪下感恩戴德。区区庄家之子也敢言救我性命，区区蛇鼠汇聚之所也敢言龙潭虎穴。你们一口一个骗，一句一声蝼蚁，甚至连我的名字都不知，就敢断言我身份卑微。莫非你庄家和燕家一样，都是一群虚有其表的蠢货吗？要是我走，这天榜无人可开，你们还真是百死莫赎啊。你什么意思？我今日也是来开榜的。我没有听错吧？你凭什么开榜？凭你偷走的婚书，还是凭你这藏不住的这个穷酸气儿？封神联盟乃天道所定，执榜人正是天道亲自指定。你冒充执榜人，除了为自己惹来杀身之祸之外，只会徒增笑话。好了，笑话我们已经看完了，还不快滚！本想再给你们一次赎罪的机会，没想到换来的却是无尽的羞辱啊。江相留，我知道你对我图谋不轨，我也知道你费尽心机都想娶我，但麻烦你睁大眼睛看清楚我们之间的差距。在我等权贵面前，你只配跪下来当狗。差距就是，要是没有我的允许，你们就只配跪在门外跪拜。要是没有我开这个天榜，天地倾覆。我许你燕家参与这封神盛宴，就是为了让你们所有人都知道，我乃是江家之子，已是执榜之人。你说你举办这封神盛宴，为的就是让燕小姐后悔？不错。既然你这么喜欢冒充大人物，那么我帮帮你。一会儿我让人把你身上这身垃圾扒光了，扔到大街上。好，你们觉得我身份卑微，不配当执榜人？没错。你们觉得我冒犯天榜，不配参加封神盛宴？事实如此。你们觉得我不配，更不能开天榜？对，没错。那今日我便开给你们看。来人，把这个狂徒手脚打断，挂在玄门上谢罪。谁敢？燕子思，诸位权贵，瞪大你们的眼睛看了。天道有序，榜单万物，封神天榜开。这份威压，难道这就是天榜？不可能，执榜身份何其高贵，怎么可能是一个路边野狗？有何不可？天榜降临，犹如天道亲至，谁敢冒充？谁又能冒充？既见天榜，为何不犯？跪下！我乃江家子，亦是执榜人。今日我携天榜，按师命娶妻，赐你登天之路，不想却被你肆意侮辱，冥王亦有怒。今日我以天道审判众生。叶思思，我娶你为妻，赐你富贵，你却蓄意背叛，是为不忠。燕家，我上门提亲，
你却忘恩负义，违背诺言，实为不义。还有你等权贵，我设宴邀请你等，却肆意刁难，是为无礼，不忠不义，无礼！你们想怎么死？江大人，我们实在不知道您的身份，才冲撞了您啊！念在我们误事者无罪的份上，求您饶我们一命。无知不是罪，但无知还引以为傲，这是罪无可恕。江大人，是我无知，但我南家人是无辜的呀。许你捐出半数家产，保你南家子嗣一命。我赵家也愿捐出半数家产，只求大人饶我赵家子嗣一命。我等愿意捐半数家产，还望大人放我等子嗣一命。既然你们诚意悔过，可免死罪。大人，我也愿意献出所有的家产，只求你能够和思思完婚。燕家好大的脸面，三番两次辱我尊严，还要我取一个不忠不义的当口，仙家是想灭门吗？江相留，如果你真的是执榜人，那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开天榜封纵生，而不是在现在以权谋私。你真的是执榜人吗？没错，你要真的是执榜人的话，那现在你就应该打开天榜，让大家一辨真假，到那时你再大开杀戒也不迟，否则那你就不是执榜人。请大人打开天榜，请大人打开天榜。好，那我便让你们彻底死心。天道有序，榜三万物，封神天榜开。不能开，心魔不出，应开天榜，身死魂休。不行，家仇未报，师命未成，我还不能死。时机未到，天榜还不能开。是不能开呀，还是不敢开呀？诸位，我有理由相信，这里所有的一切都是他精心谋划的骗局。目的就是为了让燕家低头，骗取江海权贵的财产。难怪当我们愿意捐出半数家产时，他就答应饶我。可刚刚那天榜，那不过是拙劣的投影罢了。小子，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做出如此布置，你也算是人中龙凤了。但是这天榜终究漏了你的底呀。你刚刚狂妄放肆，现在全然反噬，此刻你想怎么死？当我手持天榜，你们这些人跪在地上瑟瑟发抖，卑微如狗。当我言七开榜，你们便是这副嘴脸，像疯狗一样。我看你们这些所谓的权贵，不过是一群没有脑子的废物和欺软怕硬的软蛋吧。你有时间在这大放厥词，不如多想想如何保留你这条狗命。我是江家子，亦是执榜人，谁能判我生死？我能，我燕家横卧江海，手握南省，能断你生死吗？不够，那就再加上我。我庄家是京城翘楚，势力遍布全球，这下够了吧？还有谁想一起的？大可站出来，我江相留一力护之。还有谁？那就加上我周家。你冒充执榜人，戏弄我的权贵，你不死，我等权贵颜面何在？还有我，再加上我，你们都尚未确定我的身份，就敢妄断我生路，就不怕被再次打脸吗？收起你一套虚张声势的把戏吧。现在由我燕庄两家带头，还有江海的权贵支持，你生路尽绝。来人，在我没有动手之前，我再给你们最后一次求饶的机会。哼，江相留，
你刚才那天下第一的气势呢？在绝对的实力面前服软了。别跟着费用废话，经理垃圾，恭迎执榜人。动手。我玉成丁甲听定书，我中州赵家赵若婉携四方灵剑赴百年婚约。玉成丁甲难道就是统领边军镇压一族百年的将军府？中州赵家就是那手握一地裂土封王的异姓人。拜见执榜人。起来吧。他真是执榜人。燕思思，诸位江淮权贵，两把灵剑做媒，两大家族做保，现在能证明我了吗？你们的脸疼吗？江大人，我们也是受他燕家的误导，才一时糊涂。不管是一时糊涂还是受人指引，冒犯执榜人就该处死。我中州赵家在此起誓，与执榜人荣辱与共。与执榜人作对者，就是与我中州赵家作对。诸位，是要与我中州赵家作对吗？难道江相留真的是执榜人？等等，丁小姐、赵小姐，你们怎么确定他就是真的执榜人呢？能够执掌这封神盛宴者，自然就是执榜人。难道还有人敢冒充执榜人不成？没错，赵小姐，他就是敢冒充执榜人的狂徒。我江海燕家可以作证。我们都被他给欺骗了。可是赵小姐，我与执榜人也有百年婚约，我们同气连根，我不会欺骗你们。他就是个骗子。没人敢欺骗我玉成丁家，你想怎么死？几句话便能改变你们的立场，你们这些权贵就这么蠢吗？小姐，刚刚收到消息，燕赵丁三家都已经携带四方灵剑抵达会场。执榜人会是他们？立刻让人准备重礼，我们去参拜执榜人。是。放肆！一个骗婚的野狗还敢口出狂言，到底是谁给你的勇气？你们说我是冒充的执榜人，可这婚书也是假的吗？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了，这婚书是真是假？亲自受印，这婚书是真的。我这份也是。文书当然是真的，但是你凭什么证明你就是江相留？没错，一个偷来的婚书不是你可以放肆的倚仗。作为蝼蚁就该认命，你不该冲撞盛宴，更不该觊觎我几大家族。这么说你们都要违约了？家师百年之前下山开榜，与四家结缘，定下百年婚约，为你江海燕家斥资百亿，留下白虎灵剑，助你成为商界巨鳄，传你玉成丁家行军方略，留下青龙灵剑，助你成为万军统帅，为你赵家与百族结盟，留下玄武灵剑，助你成为一方诸侯。尔等尽情享用着家师留下的恩赐，如今却要违约吗？你们难道就不怕天谴吗？灵剑异动，难道怕什么？这不过就是他的小把戏。江相柳，我燕思思注定要嫁给执榜人，注定要名登天榜，注定要荣耀万世。我不可能因为你这个婚约就嫁给你这个底层的废物。没错，这婚约是你偷来的，但不可能是你的。我丁静书只会嫁给执榜人。如果你执意拿着婚约说事，我中州赵家赵若婉退婚，我玉成丁家丁静书退婚，还有我江海燕家燕思思退婚，我京城柳家柳如烟不退婚。京城柳家携四方灵剑赴百年婚约，只要你愿意，我现在就是你的妻子。想不到我师父定下的四份婚约，今日只有一份生效。不过有一人足矣。柳小姐，既然你不违约，我将相留日后定你。柳如烟，
今日是天门举办的封神盛宴，纸榜人即将亲临。你却为了这荒唐的一纸婚书，就要嫁给这个底层的废物？白纸黑字缔结为约，岂能肆意违背？与我四家缔约的乃是纸榜人，并不是这个废物。若是谁人手拿婚书，都可上门提亲，那我四家岂不为天下人耻笑？你与这废物结婚，不仅让你柳家沦为笑，更是放弃了明灯天榜机会。你们不认婚书？ 我认，你们毁约，我柳如烟绝不后悔。不知变通愚不可及。我看你跟这废物倒是挺般配的。既然如此，那么今日这封神盛典，我们三家就有幸明灯天榜，荣耀万世。你就带着你这废物的未婚夫滚吧。该滚的是你们！我命天门举办封神盛宴，便邀英豪、魏腾。 就是当着天下人的面兑现百年婚约，以明灯天榜为礼，迎娶四家小姐为妻。而如今你们三人尽数毁约，失去纸榜人的支持，还妄想着明灯天榜，妄想着参加盛宴。先不提你是不是纸榜人，有没有纸榜人这一说，但凭我江海燕家掌控一地经济命脉，配吗？金钱之物，在我范围。 不值一提。我玉成丁家掌控一方铁甲雄狮，配吗？丁家之力，在我手中不堪一击。我中州赵家掌握一域各行各业，配吗？人脉关系，在我想来不过尔尔。你们眼中的人脉、谋略、金钱，都是出自我纸榜人一脉，而你们如今却照搬天罡，自己为傲，在我面前炫耀，还在演戏？你真把自己当成天门高层？ 当成纸榜人了吗？来人，把他给我扔出去！谁敢？够了！明明是一条在路边随时能踩死的路边野狗，为什么会变成甩不掉的狗皮膏药？柳如烟，你难道还不明白？这个废物就是想借着这一纸婚书，还有我们四家一步登天。被这种底层垃圾觊觎，真让人恶心。蝼蚁，怎样才能打消你龌龊的心思？怎样才能让你滚？是钱？ 神，亦或者要彻底断你的念想。你想干什么？这婚书本是我四家与纸榜人订婚的荣耀见证，如今却变成你这个废物威胁我们的制约。既然如此，你最好想清楚了。我师父以天道为鉴，以四方灵剑为证，以龙华富贵为礼，毁掉婚书就是彻底违约，天谴地怒，否则。 那就和我再也没有回旋的余地。我要的是明灯天榜，我本就不需要和你这个废物有任何瓜葛。这怎么回事？四魂封渊，违逆天道，天怒见人，这是天谴前证。我倒要看这天谴奈何。 是不是我们只要撕毁婚书，你就会滚，不再纠缠？我最后一次警告你们，毁掉婚书的后果，你们承受不起。好，都说不知者无罪，再三证明自己的身份，给你们三家机会，可你们却将我的宽容当做放肆的资本。既然你们得寸进尺，视我如狗。 老何必忍让？朱雀，你们不是自以为世家权贵，自以为一方豪族，自以为高高在上？今日，我便用这朱雀灵剑，斩断你们的气运，斩断你们所有的高傲。且不说你这一介废狗，就算死一万岁，也无法损伤四家之气运。 就说这四方灵剑乃是纸榜之人所赐，存放于四家多年，无人可动，无人可拔，就你还想拔剑斩刃？你觉得我不信？我不需要你们相信，我只需要你们眼睁睁地看着自家陨落。为什么？为什么我们已经做绝，你还是不愿意滚出去？你以为当了狗皮膏药就能得到你想要的一切吗？你以为有他柳如烟的庇护？
你就能够肆意妄为吗？错，执迷不悟，肆意妄为就该死。大人小心。灵剑护主，哎，灵剑护主，怎么可能？莫非真能拔出灵剑？不可能，这四方灵剑只有我四大家族传人都拔不出，当今世界只有执榜人可拔。他肯定是虚张声势。不信，那就睁大眼睛看好了。朱雀灵剑，一日出鞘，出鞘。我柳家等待百年，朱雀灵剑终于出鞘。不可能，一群野狗怎么会可能拔出灵剑？朱雀灵剑出鞘，我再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你们认不认我，认不认罪？大人，我伯父别慌，这朱雀灵剑一直存在于京城柳家百年，而这柳如烟和这个废物关系密切，所以他能拔出灵剑，此事有蹊跷。哦，难道说这一切都是京城柳家的阴谋？这废物啊，就是他找来的傀儡。怪不得你这条路边的野狗也敢有恃无恐大闹着封神盛宴，原来这是你依仗。柳如烟，我本以为你是个自甘堕落的傻子，没想到你居然有如此野心。你是想把我们三家赶走，然后独自登榜封神？只可惜你最大的败笔就是选择了这个废物去冒充执榜人。那今日就由我这废物断你燕家契约。白虎灵剑何在？姓江的，你要干什么？家师在百年之前赐予你四家四方灵剑，定下婚书。这四方灵剑不仅是信物，还是镇守四家气运的神物。江海燕家燕思思，你撕毁婚书已经断你登榜之路，如今我要力斩灵剑，断你燕家气运，将我师父赐予你的全部收回。我有一剑，隔开天门，斩白虎，断财运。好大，白虎灵剑碎了。江相留，你竟然敢毁掉执榜人传下来的白虎灵剑！你竟然敢毁灵剑！你这是在向天门、向执榜人、向我燕家宣战！我燕思思发誓，我会动用所有势力、人脉，将你挫骨扬灰！白虎碎裂，气运已绝，天谴将至，你恐怕再无机会了。大小姐，不好了！刚刚收到消息，我们开发的数个楼盘倾覆，燕家股价暴跌一半。什么？不可能！这绝不可能！不可能的！你不可能一剑就斩掉我燕家的百年基业！这只是开始，没有白虎灵剑镇运，没有婚书销毁，你燕家江河日下，不日便会破产。届时，我倒要看看你这位曾经高高在上的大小姐，还会不会有今日这般高傲。江相留，柳如烟，这一切都是你们的阴谋，就是在针对燕家。无冤无仇，何必针对？自己作孽，何谈针对？我不管你们用了什么样的手段，我劝你们立马收手，不然的话，我不介意动用我所有的势力来针对你们。闭嘴！家师传下四柄灵剑，我今日也只斩四剑，庄定海还远没有资格接剑，第二剑该你了。你刚刚不过是侥幸，你能借助他柳如烟的势力陷害江海燕家，难道还能动我玉成丁家的百万边军不成？百万雄师为国戍边，我江相留敬佩之极，又怎会动？我要动的是你玉成丁家。青龙灵剑何在？第二剑，断青龙石冰拳。又一把灵剑碎了。江相留，对我丁家做了什么？你怕？你们怕？在几分钟之前，
你们高高在上，对我不屑一顾，对我肆意践踏，而现在又低头求饶，不敢有一点言语，好言好语不愿听，非要我出手才肯臣服吗？你们并不是怕我，而是怕接受惩罚。放心吧，你们一个也走不了。江相留，你回答我，对我丁家到底做了什么？你猜。我干爹啊！国主也令玉成丁家勾结外敌，养后自重，窃取兵权。不可能！我丁家微薄周边，怎么可能落得如此下场？是你，是你陷害我丁家！微薄周边，立下功劳的是那些士卒，而不是你们丁家这些忠臣。你们丁家早就该死了，只许我陷害。刚才这两剑就斩断了两大家族，那这第三剑？第三剑？江相留，我错了，我相信你的身份，我嫁给你。晚了，我再三给你机会，你却撕毁婚书，视我如狗。这一剑不斩，天道难容，我道心不焚。玄武灵剑何在？第三剑斩玄武，为人在。爸，你怎么样吧？百族拖回赵家断绝关系，你毁了我赵家百年积攒的人脉。错，你赵家的人脉、燕家的商业、丁家的兵权，全都是我师父赐予的。天能与之，自能取之。四剑我已挥出三剑，这最后一剑，江相留，你这条丧家之犬，闹够了没？西凡，郑坛主，您可算来了，我们得罪了执榜人，求您说情，保我南家。郑坛主，这天门与执榜人关系密切，您贵为这江海天门坛主，现在也就只有您能帮帮我们求情了。说情？像他，像这条丧家之犬吗？诸位都被骗了，你们眼前所谓的执榜人，都是当年的江家大少，如今的丧家之犬，我就知道，我就知道，他一定是冒牌货。当年江家一夜之间被灭门，只留下这个废物苟延残喘。我和秋雨好心收养他，而他却私自逃离，直到今天。江相柳，五年没见，你怎么变得如此卑贱，如此愚蠢？唯一没变的就是你这副窝囊废的模样，和当年跪在我面前的时候一模一样。废狗就是废狗，你一辈子也当不了人。看见你，我就庆幸当年踹开你的选择是多么的明智。五年前，你是高高在上的江家大少爷，我是你旁边的跟班。五年后，我成为了天门坛主龙游九霄，现在他却成为了路边的乞丐。再见吧，你是不是很意外？一点也不意外，因为就是我让你来的。大言不惭！今日乃是执榜人亲制的封神盛宴，一凡身为天门坛主，自然要亲自参加，和你这个废狗没有一丝半点关系。话不能这么说，我们毕竟是老相识，时隔五年，这一次我一定要把你踩在脚底，让你瞪大眼睛看着我怎犯人之道。苍龙自然遨游于万神之上，而你这种赖皮蛇只配腐烂在泥地里。放肆！你个冒牌货，还敢跟天门高层如此说啊？你知道天门意味着什么吗？那可是手握龙国、目视寰宇的存在。而坛主，风管一城，论实力和地位，都在我等四大家族之上。挺厉害，但不知和执榜人相比如何呀？执榜人自然是至高无上，但我天门和他关系密切，虽然我不及执榜人，你这种废物想要压制我，简直是白日做梦。郑坛主，那江相留放肆妄为，他冒充执榜人，大闹着天门举办的封神盛宴，更是毁掉我三家的四方灵剑。这个江海燕家请天门出手，惩治恶徒，我玉成丁斩，
请天文出手。我终究赵家，请天文出手。江相柳，你真是作的一手好死。我本来只想收你为狗，但你要找死。既然三家都要求，那我就……我奸臣柳家，请天门收手。柳小姐，这事收不了。为什么？出手惩戒，那是为了维护公道；收手放人，那就是放纵恶徒。我郑一凡和罪恶不共戴天。郑一凡，当年你夺我未婚妻的时候，为什么不维持公道？你对我肆意侮辱的时候，为什么不知道自己的罪恶？你现在满脸仁义道德，满口天下为公，也掩饰不了你内心的罪恶。江相柳，你……我之所以让你二人来盛宴，就是凭我受人欺辱之怨，消我遭人背叛之恨。今日这一剑，就是为你们准备的。江相柳，你说够了没有？以我今天的地位，不是你两句话就可以定；以我今天的权势，也不是你一把破戒就能被下来。是，五年时间，你能从一个跟班变成天门款主，我就不能变成执榜人吗？当真不怕？就算你是执榜人又怎么？我是天门坛主，我只是门主。就算你是执榜，你又能奈我何？只要有天门，这天下任我遨游，在这江海任我掌控。那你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看，这是什么？天门令？不可能！我怎么可能会有天门？见天门令，如见门主。郑一凡，还不跪下！这是怎么回事？天门给你荣耀，自然也会给你限制。一日为天门门众，一日便受其掌控。郑一凡，张秋怡，现在能动手了吗？大人，我错了，是我有眼不识泰山，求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求您饶我一命！大人饶命！大人饶命！饶你！背叛我的时候，你想置我于死地的时候，你又想饶我一命。这一切都是郑一凡的谋划，我是受他胁迫，不得已才会。大人饶命！大人，我。既然二人辱我、叛我，还有个家破人亡，让我双亲殒命，以二人不除，我心魔难消；以二人不死，天理难容。大人，生日前不会有人指使，我只是一个小妇，求您饶我。说，幕后真凶是谁？刑蛮不灵，第四剑，斩心魔。了恩怨，第四剑，斩心魔，了恩怨。三分，我只给你们最后三天的时间，把幕后真凶带来的面前，否则，你二人将受夜火焚烧而死。朱雀，入校。如烟，我们走。大人，按照婚约，你我现在已经是未婚夫妻了，那就不用这么生分。嗯，你可以先回家准备，等我通报师尊之后，择日再。其实是我骗了你，跟你结婚的人不是我。该登天榜的也不是我，而是我姐。这把剑是我从家里偷出来的。江大人，是大小姐自己不想来应约，所以二小姐才将朱雀灵剑偷了出来，才会。请大人依婚约上门提取我姐柳芳菲。我要是不答应呢？你这是做什么？一切都是我的错，还请大人不要取消婚约。谁说要取消婚约了？可您刚才不是说我要娶的柳家女从来都不是柳芳菲，而是是这怎么会？我的未婚妻一直是你，把心放下。
再往上面提亲。大人，我能否将这个机缘让给我姐？你要放弃明登天榜的机会？可是我更不愿意放弃我的家人。我偷走灵剑，只是为了兑现诺言，让我柳家免遭天谴。如今危机已经解除，这机缘就该让给我姐。她是柳家大小姐，论身份，论相貌，论资质，都……我不论其他，我只要……我知道你担心接下这份机缘可能会让你和家人们心生间隙，那我就抛开执榜人和天门门主的身份，以普通人的身份上门提亲。可是，这可是我做出最后的让步了。还有啊，你可千万不要偷梁换柱。我要是娶的不是柳如烟小姐，那你们柳家才会遭天谴呢。宋家小姐，为京城准备吧。是。传令天门，立刻准备彩礼、寿礼，送往柳家寿宴。传令天下，封神天榜延后七日。北国剑神孙福长青，女帝长孙玉，兄弟黄甫龙都到。我等恭迎大人。免礼，我们是特意来拜见现任执榜人的。执榜人大人何在？女帝大人，执榜人大人他已经离开了。今日执榜人大人来这江海设天门盛宴，开封神天榜，但是还未开榜就出现了一点意外情况，所以执榜人大人就离开了。奇怪，执榜人出事设宴开榜，我等乃为上任天榜前五，却未在事前收到任何消息。我们全力赶来，却连执榜人的面都没见到，这不符合常理啊。我知道了，我们私家中，我燕家善财，丁家掌兵，赵家汇集人脉，而柳家掌控一地天门。我现在敢肯定，这一切都是柳如烟和江啸灵的阴谋。他们冒充执榜人，伪造着封神盛宴，为了避免暴露，所以才邀请了我们几家和这个江海的权贵。他们做这一切，就是想为了自己独登天榜。这世间竟然有人敢冒充执榜人，假开天榜！天门发出消息，执榜人决定推迟七天开榜。封神天榜乃天道所在，和众生万物息息相关，怎能随意延迟？一定是执榜人听闻有人冒充他的消息，因此震怒，所以才决定延迟开榜。这两人去哪儿了？应该是回京城了。好，你们即刻随我入京，去与那假货对质。女帝大人，我们遭遇柳如烟的陷害，现在需要回家来去调整。还有，我们也要绝地反击，所以我去。女帝大人，我们愿随你一同进京，我要亲眼看见那个废物死在我面前。好，你随我入京，至于其他人，将今日之事给我烂在肚子，我绝不允许有任何人损伤执榜人的颜面。是。江相柳，我一定要将你挫骨扬灰。亲损星崔方之拜见门主。门主大人，属下按照您的要求备齐了彩礼、寿礼，调集天门门众负责押送。只是说，属下斗胆请求您取消与柳家婚约。柳家受天恩掌控京城天门分部，却对恶多端。一罪一案均记录在册，请门主再思。柳家，范姐，柳如烟，你一个私生女，竟敢抢走朱雀灵剑，你知不知道自己招惹了多大麻烦？这朱雀灵剑是上一任执榜人留下的信誉，更是我们柳家一飞冲天的凭证。现在执掌执榜人上门提亲迎娶你姐，我们柳家便能登高飞升。可是姐之前说过，她要嫁的是京城王家少爷。胡说八道！
郭柳芳菲可是要荣登天榜的人，怎么可能嫁给一个世俗权贵的少爷？不要以为你一个私生女抢走了朱雀灵剑，就可以抢走我的未婚夫。你给我记，你跟你妈一样，在我眼里都只是个贱种。虽然都是贱种，但是如烟还是有用的。如烟，一会儿收拾一下，等你爷爷大寿之后，你就嫁入王家。不行，我已经订婚了，我的未婚夫会在爷爷的寿礼上上门提亲的。是谁给你的胆子，也敢决定自己的婚事？我不管他是你从什么地方找来的爷，我绝不允许你和他在一起。来人，从现在开始，你被禁足了，不准离开柳家，不准和那个野狗有联系。爸，你不能这样，会出事的。放心，你的那个野狗未婚夫，我会替你处理的。好、啊。请坐，请坐，快请坐，快请坐。爸，这是我和双飞送给您的白玉如意，祝您岁岁延年，年年如意。好，好，好，好啊！只要芳菲能够嫁给持榜人，让我们柳家名登天榜，那我定能年年如意，一定会的。王家王向荣携贺礼上门拜寿。柳如烟呢？怎么还不让他出来迎接王少？柳如烟偷走朱雀灵剑，私自定亲，无法禁闭了。什么？难不成还要让芳菲替他嫁给王少吗？赶紧把他叫来！啊，是。王家王孝孺给柳老爷子祝寿。老爷子，请看，这价值百万的极品雪参，这个价值千万的盘珀白玉，这可是价值上亿的珍藏武学。好啊，呵呵，相如有心了。这个是我王家给您的寿，也是给您的聘。今天我就当着诸位京城权贵的面，向柳家柳二小姐柳如烟提亲。提亲？你也配？江海江相柳前来祝寿提亲。江家江相柳，我从来没有听说过此。柳家的大小姐已经和持榜人订婚，你这个无名小卒还想和持榜人大人抢吗？抱歉，我提亲的是柳家二小姐柳如烟。柳老太爷，我与如烟已经订婚，这次是她特意嘱托我协理上门拜访。你们柳家是怎么回事？柳家二小姐同时和两个人订婚，你们是在洗刷我王家吗？哎，王少误会，柳如烟只是一时糊涂离家出走，和这只野狗定下了婚约，但这绝不代表柳家。王少，您放心，我一定给您一个满意的答复。你就是柳如烟在外面找的野狗，长得倒是还挺人模狗样的。我给你三秒钟的时间，从哪儿来的滚回哪儿去。我将向柳协理上门，你们就要赶我走吗？三。京城柳家就是如此无礼吗？二。我要见如烟。一。来人，打断四肢给我丢出去。放肆！敢在柳家的寿宴上闹事儿，放肆的是你们。于情，我与如烟订婚便是亲戚，于理，那协理上门便是客人，而你们罔顾情理，动手驱赶，堂堂京都柳家偌大门楣，便是如此待人的吗？亲戚、客人这种称呼是给在场的诸位权贵，而不是给你这种路边野狗。从垃圾。像你这种小角色也配进宴会的大门？你进来就是对我们在场所有权贵的侮辱。这里不是你们乡下的小地方，也不是你会点武功就可以闹事的地方。识相的话，现在滚出去，要不
我不介意替大家灭死一只蚂蚁。我江相留今日协理上门，不为闹事，我一为贺礼，二为提亲。你们的这般侮辱，看在如烟的份上，我不予计较。但是，你们必须明白，你们此时此刻的恶语相向，日后将成为打向你们的子弹。所以，我还是劝你谨言慎行。说的不错，但是这种话还轮不到你一个小辈、一个小人物来说。什么样的人在什么位置，什么样的人说什么话，如你这般蝼蚁就应该跪在门口说几句祝寿的吉祥话。这样我还可以赏你几根毒刀。正所谓上梁不正下梁歪，刘老爷子听见您说的这番话，我才知道为何他们会如此无力啊。放肆，你算什么东西，也配教训我柳家？说道理，你不是说协理该收吧？李的，靠你身上这个穷酸气，还是靠你这狂妄无耻的勇气呀？要李是吧？正好我今日为柳家准备了三份贺。贺礼一，祥瑞祝寿，千年人参，歹毒，麒麟精血，产生震天石，满金。这份贺礼可多了。能够拿出如此重礼，这江相留到底是哪家人物啊？怎么从来没听说过呀？难道是也是家族？不可能。先不说这千年人参，就这麒麟精血和震天石，也是世间罕见的宝贝。就算这个世界顶级家族，也难以拿出一星半点。这么着，你是家的？没错，这些宝物连我们柳家都没有见过。他柳如烟找了一条废狗，怎么可能会有？用所谓的稀世珍宝当货物，看似好大的脸，实际上却暴露了你废狗的本质。你还站在这干什么？滚！何必着急？我可是准备了三份货物，这一份只是我给柳家的寿，也是我准备的财力。既然柳家敬酒不吃吃罚酒，那就收下第二份贺礼吧。便是罪卑审判，放肆！今天是我们太爷的大寿，你竟然送个墓碑来！你们柳家自持受执榜人庇，自持掌管京城天子，敢肆意妄为，敢无恶不作，那我今日为何就不敢送这罪碑呢？既然敢送这罪碑上殿，为的就是当众审判你柳家。区区石碑也敢妄言审判，简直可笑至极！小子，收起你那副装模作样的把戏，否则只有死。明明是一条从野地里窜出来的野狗，却非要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你带着一堆波浪来柳家提亲，就已经失策，现在还敢污蔑柳家？难道真以为靠着你拙劣的手段，还能娶到柳家二小姐不成？拙劣的手段，装模作样的把戏，你们可真是高高在上。既然如此，我就揭下你们的面具，粉碎你们的傲骨。不要！如烟，我知道，我知道柳家做错了许多，但是你能不能看在我的份上，下再说。如烟，我就是为了给你面子，今日才亲自登门，还准备了一份贺礼。但天道公正，有赏就有罚，我今日若是不当庭审判，那天门的威严何在？石宝人的威严又何在？可是爸，爷爷，我求你们立刻向小刘道歉，或许还能保住柳家。柳如烟，你盗取朱雀灵剑私定终身，本应受到重罚，但是今日王少亲自上门提亲，这才破例放你出来。你现在应该做的就是立刻向王少道谢，并且许下婚约，而不是在这儿跟一个乡野废物演戏。更不应该让堂堂柳家家主向一个废物道歉。作为私生女，就应该像狗一样
听从安排，而不是在这儿放肆。如烟，你看清楚，这就是你千方百计要保护的家人，这就是你的高高在上的至亲。昊天的权力已经蒙蔽他们的双眼，高高的地位已经让他们心中的亲情荡然无存。可是，没有可是，我的提亲你们可以不认，但我的罚你们必须得接。真是不知者无畏啊！我们柳家掌控一地天门，论实力讲地位，在京城甚至在整个龙国都是顶级的存在，就凭你一介草民，也配审判我们？来人，将他拿下！柳如烟，你真真的是一个贱货！我们柳家真的是白养了你这个叛徒。既然你要守护他，我就成全你们两个。现在就将你们两个一起沉入海底！你错了，如烟不是在护着我，而是在救你们柳家于水火。只可惜啊，你们柳家犯下的滔天罪行，就算是龙国国主亲至，也护不住你们。柳家众人，还不跪下听审！柳家众人，还不跪下听审！我怎么站不起来了？狗东西，立刻收回你的手段，否则我走。他敢打我！安静听审。以柳家有四罪：一罪为贪，为一己私欲横征暴敛，使人家破人亡。家破人亡，我乃柳家，自然该享受这一切，何罪之有？执迷无悟，该罚。妹儿，你同上。废物，你给我做了什么？不逢批示，我已经确定你的罪，只等天谴。二罪为慢，夜郎自大，高高在上，肆意践踏他人。我没有，都是那些贱民故意来撞着我的。该罚。三罪为贪，践踏他人，妄造杀孽，该罚。四罪为痴，是理不明，是非不分，该罚。柳家的种种罪行，我已用诸侯批示，只等天谴。今日你们柳家必亡。柳家，你灭不了。柳家还灭不了。于大人，你可来了。是我太迟了，让二位受委屈了。于摊主，这个狂徒擅闯我柳家寿宴，带了个墓碑作为寿礼。还妄言要审判我们，你可一定要为我们柳家做主啊！请诸位放心，有我于尚勇在，这京城还没人能动得了柳家。于尚勇，你到底是京城天门坛主，还是这柳家的一条狗啊？天门坛主又如何？京城柳家可是同执榜人有婚约在，如今执榜人将在四天后下山开榜，柳家大小姐便能如约同执榜人完婚。名登天榜，届时柳家将会鸡犬升天。如果能在柳家门前做一条狗，那是天大恩赐。而你居然敢扬言要灭了柳家，哼，你也配？执榜人要是知道柳家是这副德行，他还会娶柳家大小姐吗？所以就更不能让你活着离开这里。于探主，这小子会些功，立刻召集天门高手，将这小子拿下。是，天门门众何在？你能调动天门众人，我江相流就不能吗？天门门众何在？他既然也能操控天门众，你到底是谁？你们说，我是谁？天门令，你是天门门门主？你跪下！我以天门令挟制天门门众，这下信？我不信！这些都是你们妖术，还不足以证明天门令的真情。我进入天门有数十年时间，天门中之人我也认识七八分，但是这些一个都不是。于安若，那您的意思，这些人都是假的，但他也是假的？还妄言要审判我们柳家？
现在连你的判官都是假的，你还怎么审判？本以为是过江龙，没想到就是一个软脚虾呀。爷爷，向刘他不是冒牌货，你们不要再执迷不悟了，否则刘家真的就完了。执迷不悟的是你，你联合一个外人演戏，想搞垮我柳家，借机柳家大权，其心险恶，其罪可诛。你们说我傻也好，痴也罢，但是你们到底知不知道他是谁？他是如烟。人的偏见就像是一座大山，如果他们不相信，你说什么都没用的。不过倒是有一个更简单的办法，让岑芳之滚来见我。我天门三十六护法之一天损星岑芳之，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那是连我见面都要礼让三分的存在，你竟然连他都想让他滚过来？没错，我正是让他滚过来。你伪造天门令已是死罪，现在竟然还敢侮辱我天门护法，你是想去诛我门吗？没听见我说的话吗？让岑芳之滚过来。是。演戏演到你这种份上，还真是让人惊叹。我不管你是在演戏还是在自欺欺人，立刻把你手中的那个册子给我交出来，我还可以留你一条生命。那可不行，这本册子当中记录的可是柳家这么多年的累累罪行，一点都不能少。真是不知死活啊！天门门众何在？给我将这个狂妄之徒剁成肉糜。是。你们是想死吗？都给我滚！岑护法，你这是要做什么呀？岑护法满脸杀气，一定是有人伪造天门令而生气。大人，就他！这个人闯进我们柳家，伪造了天门令，还想冒充天门门主呢！你闭嘴！属下岑芳之拜见门主。先起来吧，岑芳之。柳家的这些人不相信我的身份，还质疑我审判他们的资格，还要将我挫骨扬灰，尸沉大海。你也要一起吗？属下不敢。岑护法，你认错人了吧？这就是一乡下野狗，怎么可能是天门门主呢？天门门主是什么存在？手握天门，掌控寰宇。其实这种小角色可以比的。大人，您抬起头，再认认他。你是说我有眼不识人？你是说大人身份卑微不及蝼蚁？你说你柳家可以只手遮天肆无忌惮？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你们欺的辱的正是我天门之主。不可能，他怎么可能是天门门主呢？柳如烟，你一个私生女从小就被我踩在脚下，现在怎么可能傍上天门门主呢？这个贱货就只配垃圾，只配废物。好，你个私生女竟敢打我。是，我是私生女，可这是我的错吗？我母亲早婚，这些年我在柳家寄人篱下，对你们百般讨好，为的就是有一天你们能够把我当成真正的家人。可是你们呢，把我当成草芥，当成工具。特别是你，一直以来你都拥有更好的东西，却还要抢走我的一切。但这一次我终会再让我的幸福，我要抓在自己手里。你该不会以为傍上区区一个天门门主就可以压在我头上了吧？我可是要嫁给执榜人的。知道什么叫执榜人吗？手执天榜是仅次于天道的存在，他的权力地位不知道比你旁边的这个天门门主高了多少倍。我告诉你，我永远都不压在你头上。没错，区区天门门主算不了什么，
他欺不了我柳家，只等执榜人出现。京城这龙国还是我们柳家的。你笑什么？我笑你们柳家愚蠢。我本以为你们柳家只会恃强凌弱，恃宠而骄，可现在呢，你们最擅长的不过是做梦罢了。我说过，执榜人是不会娶一个品德有失之人的。大人，我们柳家冒犯了你，我可以向你道歉，可以向你做出赔偿，你又何必断我柳家出路呢？断你们出路的不是我，而是你们自己，是你们手中欠下的冤魂。你们根本就不知道自己错，你们只是害怕承担后果。像你们这种人应当如何改变？只有死路一条。姓江的，你在这里装什么？记得，这里是江海，哪怕你是天门门主，你以为江海权贵是吃素的？我们一样可以杀了你，柳家照样可以登顶天榜，我们一样可以一飞冲天。没错，在座诸位，只要有愿意对他出手的，我柳家保其永世繁华。各位，犹豫什么呢？荣华富贵就在自己手里啊，跟我一起探讨手段吧！啊，加入柳家，我王家第一个加入。我加入，只要你们柳家信守承诺。我也加入，活出万世繁华。再加我一个。加入！加入！一群酒囊饭袋，乌合之众。好，我问你们，这就是你们柳家给我最后的答复了吗？不好意思，谁让你只是区区的一个天门门主，跟执榜人跟天道比起来还是差了那么多的。在我眼里，你也永远都是一条野狗而已。好好好，你们柳家可真是不负众望。那你呢，余尚，你身为京城天门坛主，此时此刻你将作何抉择？余坛主，只要你加入我们柳家，我可以在执榜人面前保举你做新任的门主。先谢过刘老佩，您放心，我一直是柳家的盟友。余尚勇，你这是背叛！岑护法，谁会拒绝一个与执榜人结交的机会？与执榜人结交，等同与天道搭线，天道之下，纵横无忌。你也做了几十年护法，难道就不想更进一层楼吗？这荣华富贵已经摆在眼前，怎么唾手可得呀？小仇不可与兵。我陈方之自认为为了这天门竞争职守，立下无数功，现在看来我有三错：第一错，没有早点认清你这个叛徒的嘴脸；第二错，没有早点将你柳家罪行公之于众；这第三错，就让我们这帮废物侮辱我主。反了，真是反了！所有人先把这个废物干掉，再干掉这个盟主，都给我上！执迷不悟者死！皮肤也想撼树。我之所以沉默不动，是想看看还有多少不知死活的蝼蚁，是想看看现场还有没有无辜之人。不过现在看来，此处蛇虫汇聚，这穹顶之下没有一个是冤枉的。江相流，你考虑清楚，我们柳家和执榜人定有婚约，你动我们必死无疑。我们怎么着也算是皇亲国戚，就算是有罪，能动我们的也是执榜人，而不是你区区的天门门主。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只要你忘了今天的事儿，我还可以让执榜人给你一个荣登天榜的机会。一口一个飞行，一句一声侮辱，事到如今还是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完全认识不到自己的错。既然无药可救，不如直接销毁。什么？如烟，这个时候了，你还要为他们求情？他们虽然负我，但毕竟是我的家人，我不能眼睁睁地看他们死去。少在那假惺惺的演戏了，你知道他不敢动我们，所以故意在这儿给自己找台阶下吗？拙劣的手段。你闭嘴。相流，我知道我不应该奢求太多，但是一无夫妻何必说这些呢？看在你的面子上，我可以不杀他，但是
必须夺回他们拥有的一切。我要夺走京城柳家的骄傲、资本和他赖以生存的一切。你脑子坏掉了吧？柳家能成为京都的豪族，执掌一方天门，靠的那是执榜人的恩赐。你以为你嘴巴一张就能给夺走吗？让他说吧，要是说了这些能让他找回一点天门门主的面子，我们不介意。我们虽然不介意，但是不知道执榜人会不会多想，所以我劝江门主，你还是考虑清楚一点。你要是现在立马跪下来给我们道个歉，说不定我们在执榜人面前能替你保命，不然的话。不然怎样？你们当真以为我在说笑？你们柳家所拥有的一切都是天道给的，天既能与之，便能取之。我今日登门送上的第三份贺礼，便是夺走柳家的一切。朱雀灵剑何在？这朱雀灵剑不是被封在家中了吗？竟然能操控朱雀灵剑！你们有没有想过，你们眼中的废物野狗不仅是天门门主，还是执榜人？可能这不可能呀！现在我有资格审判柳家了吗？不可能！柳如烟的未婚夫怎么可能是执榜人呢？执榜人，不对，执榜人，你明明是我的未婚夫，你怎么能帮着他呢？我不是帮他，我是秉持公道，我帮的是那些被你们柳家欺辱过的人，而且我的未婚妻服侍你。凭什么？他柳如烟就是一个贱人，一个私生女。我柳芳菲论身份是柳家大小姐，论资格更是有婚书绑定，他柳如烟哪一点比得上我？就凭他一开始便信守承诺，就凭他心性纯良，就凭……我的未婚妻早已由天道为柳如烟。不可能，谁不可能？是你抢走了我的未婚夫，抢走本该属于我的荣耀，抢走我的一切。啊，你帮我！你给我闭嘴！大人，我们也只是一时冲动，我们认罪认罚。但是你要是跟柳如烟结婚的话，我们就是一家人了，何必计较呢？再给我们柳家一次机会，我们一定会把所有的错误都改正。一句认罚就可以记我不究，一句知错便可以从头再来。你们当天道是什么？是玩笑吗？我为你们柳家准备了三份贺，这第一道祥瑞贺寿，第二道是罪卑审判，你们都不接受，那这第三道你们接也得接，不接也得接。第三道贺礼，剑碎断魂。第三道贺礼，剑碎断魂。大人，毁你朱雀灵剑，断你所有机缘，灭朱雀神剑，碎了我们柳家，完了！爸，大人，朱雀灵剑毁了，我柳家彻底完了，请您收手吧。还不够，我说要毁掉你柳家所有的骄傲、资本和赖以生存的一切，这只是刚刚开始。陈方志，属下在，从此刻起取消他柳家在京城天门的所有权利，查抄一切财产。是，诸位请吧。至于你，大人，我知道错了。大人，判我天门，我以天门门主的身份判你。区区蝼蚁还真会演戏，刚在江海演完执榜人，现在又开始装天门门主了，到底是谁给你的胆子？你们又是何人？连我们都不认识，还敢冒充执榜人，冒充天门门主？天榜第二，找孙玉；天榜第三，司徒长卿；天榜第四，黄龙斗；
武帝、北国剑神、皇帝，三位上任天宝强者竟然齐至京城。我等今日来是为了揭穿此人的真面目，是为了维护执榜人的威严。你们眼前的这个人是来自江海的一个底层小角色，根本就不是执榜人，更不可能是天门门主。这一点我可以证明。江相留，我特意从江海回来，就是为了揭穿你的虚伪面具。当日你在江海冒充执榜人举办封神盛宴，骗了所有，但是女帝大人一来就揭穿了你的谎。现在我要把当年你给我的所有屈辱十倍百倍的还给你，我要让你受尽折磨。江相留，有人证在此，你还有什么话可说？说什么呀？说你们愚蠢，还是说你们有眼无珠呢？堂堂天榜前五，仅仅是听信了几个小人的谗言，便断定我是冒充身份，真不知道你们脑子在哪儿！放肆！你不仅冒充大人，还敢质疑我等，真是好狂妄，好放肆！如果我当真骗了你，我又是如何拔出的朱雀红剑，又是如何出动的天门护法？我知道了。是柳如烟，柳如烟曾经盗走了朱雀灵剑，一定是他动了手脚。对，还有他陈方之，他早就对柳家对我不满，所以才会联合这个废伪装天门门主和执榜人，目的就是为了铲除我们，好控制京城天门。你们真是好心机好手段，只可惜女帝大人到场，你们一切阴谋都如计于事。一切真相大，你们的伪装尽处，现在立刻跪下自缚双手，随我们面见执榜谢罪。不成，现在就废掉这四肢啊！你这是什么？这不应该，我明明给了你三天时间，你却为何如此着急找死呢？正义的案说过给你三天时间，让你带着害我江家的幕后真凶来我面前谢罪，否则你将受业火焚烧而死。现在距离三天之约还有最后一分钟的时间，你不仅没带来幕后真凶，还敢在我面前放肆，怎么连最后一分钟都不想等了吗？大人，救救我！在我面前还敢放肆，找死！怎么回事？为何我心中一颤剑不敢拔剑？立刻放人，否则我现在就格杀你。如果不是你冒充执榜人触怒真的执榜人，我要带你去问罪的。此刻你已经是个亡魂了。你还不放开我？江相留，你以为你自己很能打吗？今天有三位大人在场保护，你能奈何？还有今天我就站在这儿，但是你永远也报不了夺妻灭族之仇。我不动并非因为不敢，而是想脏了我的手。一分钟到了，三二一。一，你敢吓我？老子没事。大人，大人，求我，救我！小小手段也敢在我面前班门弄斧。这就是你骗人的小把戏，玩够了吗？红莲叶源于阴，即便你是天榜第二也不可能熄灭。郑一凡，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说出幕后真凶，否则你少在这装神弄鬼。有几位大人在场，今天死的必须是你！你这些装神弄鬼的手段还真是骗得我们柳家好苦，这一桩桩一件件我们都要逃回来。还有你柳如烟，你为了赢我还真是不择手段，只可惜假的就是假，你山鸡永远变不了凤凰。你说够了？你我够了？好，我给你的仁慈已经够多了，现在机会用完了。怎么可能？
承蒙。连我们偏榜前列都无法抵抗，这到底是什么邪法？邪法？你没见过的功法就叫邪法，你不知道就是骗子。枉你们活了几百年，数次明登天榜，竟然是如此的是非不分。但如今在我看来，可要对这些人加以限制了。想登天榜，必须带着脑子。唐突，别以为你用邪法毁掉了人证，就可以摘到骗子的身份。我今天必须将你带走，向执榜人谢罪。只有这样，执榜人才会息怒，才能立刻打开天榜。原来就为这点小事来找我麻烦。什么叫这点小事？你知道封神天榜意味着什么？千万年来天榜百年一开，此乃铁律。如今天榜无缘无故迟来了七天，毁我机缘，坏我一步登天之计。只有明登天榜前时得天道认可，我才能继续领悟剑法，才是真正的第一剑士。只有荣登天榜前时得天道赐福，我南国才能万世昌盛。而这一切皆因你延后。为了我南国，为了这天下，今天我们必须擒住你。何须多言，抓住他。小子，我本不愿伤人，但你若反抗，我一定废了你。说够了，姓江的女帝大人心怀慈悲，而你却如此狂妄。大人，对此这种杂碎，您绝不能心慈手软。既然你不愿束手就擒，就别怪我心狠手辣。废话太多，找死。这就是天榜高手的实力，果然震天动地。一个骗子能够引得天榜高手出手，也算是他的荣幸。小心。这怎么可能？他一个骗子，怎么可能抵挡住女帝大人的一击？不可能，天门门主也不可能有这样的实力。半成功力还不够，堂堂女帝竟然连一个小骗子都拿不下，我看这天榜第二该让位。闭嘴！你小子本想饶你一命，但你不知好歹，让丢尽脸面。既然如此，就别怪我了。这就是你的全力一击，软弱无力，我可真是高看你了。小子，别狂，我来会。还不够，再加上我呢。姓江的三大高手一起出手，你必死无疑。老夫活了几十年，还是第一次见到数位天榜高手一起出手，这小子也算是死得其所了。哈哈哈哈哈！这就是挑衅我们柳家的下场。打够了吗？你们说够了吗？打够了吗？到我了。你到底是谁？到现在还能问出这种愚蠢的问题吗？你们说身份可以造假，天门令可以伪造，那展现在你们面前的实力也能伪造吗？枉你们曾明登天榜，枉你们拥有一身武力，枉你们自诩为天下苍生，却是一群没有眼睛的蠢货。你们听信几句胡言乱语就敢妄断他人生死吗？江相柳，当着几位大人的面你还敢呵斥他们？你给我闭嘴。口口声声说柳家知错了，你们所有人都知错了，在我看来你们毫无悔改之意，你们是害怕惩罚。放当着几位大人的面你还想审判我们吗？你是什么东西？是吗？告诉他们我有没有资格。京城柳家滚过来。哎，站在你们面前的是天门门主，亦是执榜人。跪下！拜见执榜人。
你说现在我有资格审判柳家吗？大人，看在如烟的份上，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吧。机会早就给过你们了，是你们柳家自己不珍惜。你们柳家恃宠而骄，倒行逆施，违逆天道，我能容你们？天理不容。此方志，属下在。抓捕所有柳家人，公开审判，有错者罚，有罪者斩。属下遵命。至于这满场全会，大人，我们从来没有参加过柳家的事情啊，我们是无辜的呀。我们只是来参加寿宴的，从未犯错啊。你们口口声声说想要博一个万事繁华，放想要博就有风险，想要博就要付出代价，交给你处理了。属下明白。主爷，你走吧。恭送门主。少言无辱，忘了吗？相良，没事。如烟，你可知道我为何在封神宴上这开炮要延迟到七天之后啊？难道不是因为生气？是因为我心魔未除，遭人屈辱之冤，已遭人背叛之恨，下破神房之仇，我们怎能轻易开炮？如今郑明凡已经身受红灵印焚烧而死，我的一道心魔已经出血了。接下来该怎么办？回江海。已经六天了，京城为什么还没有传来江相流被抓的消息？江相流毁掉了四方灵剑，毁掉了婚约信。如果再不抓住他，我们再无和执宝人结婚的可能。这样下去，我丁家可就全完了。我赵家也是如此。六天来，百大家族陆续与我赵家解除联盟，中州王只剩下一层空房。我燕家也几近毁灭，我爸还在医院住着重病。那，真如江相流所说，这些都是天谴。狗屁天谴！都是骗局。出替我们谈话，你找死！现在可以谈合作。出替我们谈话，你找死！现在可以谈合作了吧？三江会，黑藤雄一，天榜帝景，樱花国黑皇，是上任天榜帝景，但这一次我必定登榜第一。怎么？不相信？只要我君临龙国，有一国龙脉的加持，区区天榜算得了谁？我甚至能凌驾执宝人之上。你说这些和我们又有什么关系？我花费数年时间避开天门视线，在龙国安下棋子，却在三天前被人拔掉。你说的棋子该不会是郑一凡吧？他只是其中一个，我布下的棋子遍布龙国，也包括我们。当然，只要我们合作，我君临龙国，登天榜第一，而你们也可以名登天榜，挽救家族。你这是要我们叛国？我是让你们永世繁华。合作可以，但是你要让我们看到你君临龙国的实力。嗯，是你。门主，天门所有势力调查了郑一凡一家，发现他从七年前开始就和樱花国的三江会接触密切，而且在调查过程中我们还发现上任天榜第九的黑藤雄一秘密来了江海，去了燕家。原来当年谋害我江家的竟然是这大名鼎鼎的三江会。传我天门令，明日我将在江海举办婚礼，迎娶柳家柳如烟小姐，同时开天榜。是。得此妻子，我必定能消你遭人背叛之恨。我江相流以天道为誓，娶柳如烟为妻，不负天道，不负卿。京城三家到。
一个骗子的誓言怎么听着这么刺耳？你躲过了女帝大人的追捕，居然还敢在江城举办婚礼，江相留，你可真够狂妄。三位若是来观礼的，大可在旁就坐。我们既是来观礼，你是让人效忠。你害我丁家全族入狱，你害我江家人脉尽失，你害我燕家基业全毁，这一件件一桩桩，你今天必须偿还。你们三家能高高在上都是因为我，而能沦落至今却都是因为你们自己撕毁婚书，违背盟约。我当然要顺应天道，将本就不属于你们的东西拿走。俗话说，有德者居之，无德者自罚。我们做错了什么？我们不就是反驳了你这个假冒执法人的骗子吗？我们这是在为天下的人谋福利，这是在维护天道的威严。你凭什么罚我们？别把自己说的这么大公无私，说白了你也是为了一己私利。一个敢冒充执法人的杂碎，没有资格对我们指手画脚。江相留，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束手就擒，同我们一起去执法人面前谢罪，讲述你盗走婚约、损毁四方灵剑之事。只要我们还能完成同执法人的婚约，只要我们还能名登天榜，我们就饶你一命。我说过，我就是执法人，今日来江海既是举办婚礼，同时也废了开榜。执迷不悟。三江会武士，没想到你三家竟敢勾结樱花，这是叛国。不，我们是联合三江会铲除你这假冒执法人，违逆天道恶贼。江相柳，因为毁了我们三家的势力人脉，就可以安然无恙。三江会黑武士在，今日就是你的死期。我最后问你一次，投降或者死。这就是你们最后的手段了。也罢，我也给你们一个机会，叫出你们的后盾，使出你们所有的手段。我江相留今日就在这里等着。怎么没了？悲腾雄一就派了这几个臭鱼烂虾来帮你们他人呢？你在胡说什么？你们三家勾结樱花国三江会，联合飞黄飞腾雄一，自以为是维护天道，实则乃是为了出卖农夫换取自身利益。你们心中打的这些算盘，真当没人知道？江相留命。叶思思，你们今日以为是来向我讨债的，实则是我来向你们问罪的。江海燕家燕思思，中州赵家赵若婉，玉城丁家丁静书，这叛国之罪，尔等可认？只有胜者才有资格审判。三江黑会武士丁亮，杀了他。三方之何在？区区樱花国武士，犯我龙国者，死！让开！天门，江相留，你竟然投靠天门？换个说法，是天门臣服于我。怎么可能？那天门怎么可能会臣服一个骗子？这肯定是你找的演员。我可以证明，他们不是骗子。天门三十六虎王天意星拜见本人。什么？他是天门门主？宗子举，三十六护法未得征召，不得擅离主题。你不在中州驻守，来江海何干？属下听闻门主出事，又在江海成亲，属下特意前来祝贺。只等送上贺礼，立刻返回中州驻守。一片好心，算了。这是属下特意在中州搜集的特产，虽不珍贵，但这一片呢？门主，相留，相留。你不够胆子！退下，你不是他的对手。宋子君，你倒霉不到，你居然敢卖犯门主！其实我也很生气，严小姐口中的骗子竟然是天门门主。曼陀罗花粉的滋味很受，玄铁利刃的触感舒服啊！就算你是天门门主，
中了我这两招，你的实力也得折损九成。我本以为你就是一个底层的劳民，到处欺骗，没想到你居然是天门门主。但那又怎样？此刻你还不是像案板上的鱼肉，任人宰割。所以，宗子曲。 你也跟叶思思一样，早就通敌叛国了吗？这不是背叛，只是逆天改命。封神天榜百年一开，分封天下，润泽万物，这是大机遇，更是大变革。我批不下的位置也该变一变了。我当够了护法，受够了这些屈辱，老子要当斩首人。成为天门护法，呼一方苗裔万人斩他都不够吗？不够。你看他妈赵家。 不过就是和执宝人有婚约，就有名登天宝的机会，就能指挥百族。就连我也得上个三分。要是我能和执宝人打上关系的话，那我是不是也有君临天下的机会？你这人心不足蛇吞象，贪婪成性。我就是贪婪了，那又怎么样？上天都在帮我。我们原本的计划就是抓住冒充执宝人的骗子。 但现在，上天让我重伤了门主他人，这就是气势。我宗子举就是要成为新任天门门主，而你就该死！你们可以放着我来，放过下来。还有柳如烟，这都到什么时候了，你何必在这装什么纯情？本以为你是我们三家中最傻的那个。 没想到你竟然藏得如此之深，早早就发现江相流是天门门主，所以才做此投资。真可惜，啊，差点就让你成功了。既然你这么想救这个垃圾，那就随你一个心。不如让你这位新娘子给我们磕头赔罪，如何？<笑>好，好，好，女人。 何苦为难女人呢？对吧？只要你愿意跪下磕头，那我们何以饶？江小玲，你啊，不磕，只要你们能够愿意放过香柳，你们饶我做什么都行。不许跪！你是我的妻子，这个世上没人能让己下跪。门主大人，你现在身中奇毒，身负重伤。 我稍微动动手就能让你死，可你呢？还在维护你那可怜的尊严。你越是这样，我越是想看到你尊严丧失的样子。哈哈，来人，把门主未婚妻身上的衣服给我一件一件的扒下，我要当着门主的面让他看着我是怎样羞辱他的女人的。宗子局，你够了！门主。 宝，我可能你比你还大点吧？我要是没有这实力，我又怎么敢放肆？又怎么敢图谋门主之位？当着门主面抢其妻妻子，柳小姐，你现在是放给我，放开！好，等一等。 你明明身负重伤，明明就要被你宰割了，对吗？这就是你所谓的曼陀罗花粉吗？一堆垃圾罢了。这个就是你所谓的玄铁利刃，是这破铜烂铁吗？宗子曲，我现在终于明白你为什么要和燕思思合作了。你们都是一样的盲目自信。 一样的愚蠢！刚才我伪装虚弱，只是想调出你们背后的人，没成想你太过狂妄，竟想对我的女人动手。宗子曲，你就这么迫不及待的找死吗？这难道就是天门门主的实力？这一个眼神就让护法重伤？现在你们可认罪！大人。 我们从未想过叛国，我们只是想完成婚约，这谁也想不到呀！怎么能是天门门主冒充的执棒人呢？这不是冒充，而是伪装。大人这么做一定有您的道理。
但是大人，我们也是不知者无畏呀、啊。还请大人饶我们一命。好，我就给你们一个机会。既然你们刚才愿意给我机会，我理当心存感激。既如此，你们三人就一起结伴上路吧。黑藤雄一，你这几枚棋子太弱了，事已至此，你还是不敢亲自出面吗？天门门主果然雄才伟略，实力非凡。黑藤雄一，嘿，黑王大人，如此讽刺小人，实在恶心。黑皇，请门主清理。黑藤雄一，别演戏了。你樱花国三江会擅闯龙国，这笔账可不是杀掉一条狗就能算清的。门主，您误会，我三江会最守规矩，从不犯事，更不会擅闯龙国，对吧，燕小姐？对。对什么？那五年前你指使郑家灭我江家满门是对，勾结三家意图入侵是对，还是你如今站在龙国的疆域上肆意妄为大放厥词是对？黑藤雄一，我给你定罪，不需要证据，只需要杀你。难道你就是五年前从江家逃跑的那只小蚂蚁？你早这么说，我就不伪装。不错，我就是要入侵龙国，我就是要占据龙脉，我要登榜第一。一百年前，我就派人渗入你们龙国，因为江家不过是我宏图伟业的一颗棋子而已，我随时可以逆罪。黑藤雄一，怎么生气了？你能奈我何？今日我只要灭掉你这天门门主，我就可以光明正大的侵入龙国，我就能迎接指榜，成为天下第一。今日我黑藤雄一就要踩在你们龙国人的身上，成为这世间绝顶。做梦！是你们？拜见执榜人。江相流是执榜人？是谁规定天门门主和执榜人不能是同一？黑藤雄一，不好意思，你所谓的雄图霸业从一开始便是一个笑话。未必，杀了你夺走天宝，我照样是天下第一。黑皇，你疯了！擅闯龙国也是大罪，你还想对执榜人动手？不疯魔怎么当天宝第一？给我滚开！找死！这怎么可能？你区区一个天宝第九，怎么可能一招制服我们？这是我用一国龙脉换来的实力，只要有这种实力，我才有资本拿下天宝，拿下龙骨。黑藤大人实力超群，并没有牵强。我等愿受大人驱使。江相柳，你是天门门主又怎样？你是执榜人又如何？只要有黑藤大人在，你注定是一条死狗。搞那么多身份有什么？这个世界是以实力。你还站在那干什么呀？还不快滚下来！相柳，现在怎么办？夫人，不用害怕，他们所有人的命都在我的掌控之中，都是一些小花旦，我们先出外面。可是，夫人，你愿意下手吗？不愧是执榜，到现在还能处变不惊，不过是强装镇定罢了。黑皇大人，还请您拿下此人，以绝后患。只要今日我还活着，绝不会让樱花国弟子染指天火。想要过去，就从我的身体上踏过去。既如此，我就用你的鲜血为我大樱花国祭旗，为我拿下天榜第一功贺。今日我要斩尽天榜高手，夺走封神天榜，一剑斩胸。相柳，你快走。五年前我江家满门被害，留我一人苟活，当时我便发誓不再提拔，今日我也不会再后退一步。好气魄，那就恳请执榜大人站在这，等我一刀一刀砍死二剑师徒。相柳，放心吧，不会有事。不错，我的剑很快，快到不会有任何感。三剑灭魂。
执榜人，到你了。如烟，你愿意嫁？我愿意。三道心魔，已去其二，黑藤雄一，就差你了。我有三心魔，本正已反，凭我受人欺辱之怨，娶柳如烟，消我遭人背叛之恨。如今只剩下你，占樱花沟，报我家破人亡之仇。就凭你，也配？第四届斩。大人，惊讶，你们不是说在这个世界上身份不重要，实力才是最关键的吗？那如今我有没有资格说话了？你们费尽心机谋划一切，不择手段的想要名登天榜，今日我就了却了你们这桩心愿，让你们在临死之前一睹天榜真容。天道有趣，榜登万物，封神天榜。天榜，天榜，真是天榜，真是天榜啊！哈哈哈哈，是天榜，封神天榜，润泽万物。谢林大人，你们三人以命护榜，这是你们应得的。执榜人江向流历经数劫，心魔已去，天人合一，现开天榜，封神天榜开。黄甫龙斗，铁拳无双，封天榜第五。司徒长青，剑道至真，封天榜第四。长孙玉，护国有功，封天榜第三。哈哈哈哈，我是天榜第二，我是天榜第二。江湘流，你不能杀我，我已得到天道的认可，你不能杀我。是吗？封神天榜封的都是有德之人，登的是有为之事，上德不得，下德值得，上士不争，下士好争，你黑藤雄一坏事做尽，有什么资格登榜呢？我有没有资格？你说了不算。不，我说了算。我今日便以这人道之剑斩你这樱花野狗，逆天道法则，改封神天榜。哈哈哈哈，逆天而行，你是在找死。该死的是你。至于你们意图叛国，压下去，择日出斩。如烟，我说过会让你名登天堂，让你享万世繁华，我一定会遵守约定的。大人，天榜虽然开启，可为什么第一名的位置却没有名字？还有何人没有登榜？哈哈哈哈，当然是你了，徒儿拜见师父。还等什么？登榜。是。